办法就是孵化，所以就是，所以呢，咱们就是上的鸡苗来的时候就2、3个月，就是很小，也没有说很小吧，就4斤重，4斤差不多。然后从这就开始养，养到差不多，养到10个月吧，10个月。比如说到8月份的，养到8个月的时候，他们有一些想要一些比较嫩的啊。比较嫩的一些鸡，他们有饭店专门用的，然后也过来可以选，也可以过来选。然后现在山上的话，就10个月以上、1年、1年半、2年的都有。